大家好，欢迎来到言论。如果您是第一次收看我的视频，麻烦您点赞、留言、加关注。如果您喜欢这段视频，麻烦您分享给您的小伙伴。如果您之前已经订阅过我的频道，麻烦您检查一下自己有没有被言论自由。如果被无辜的取关，那么真的非常非常的抱歉。麻烦您再次订阅一下我的频道，谢谢大家。就在前两天，因为纽约警方在地铁站内暴力执法，所以就导致了一些民众啊，在周五的晚上走上了布鲁克林的街头，进行了一场游行示威。抗议者直接翻越过检票的闸机，逃票进入到站内。这一路上高举着各种辱骂警方的口号，还有别碰黑人的孩子啊，交通免费等一系列的口号也混杂其中。其实这一次警方的暴力执法，我觉得只是压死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而已。其实纽约人对于纽约的地铁系统啊，那个怨气早就不是一天两天了。票价贵，你有钱增加警力去查那些逃票的人，却不知道该如何升级已经落后到不能再落后的地铁系统。这一次游行示威的起因其实源自一段视频。这段视频中，一名青少年在地铁站的站台上被一名警察直接挥拳打中面部，之后又被另外几名警员摁在了地上。这名被打的年轻人是一个叫做本杰明·马歇尔的15岁黑人。警方说他参与了当时在站台上发生的一场斗殴，但是马歇尔和他的父母坚称他当时并没有参与打架，他只是在站台上寻找他遗失的背包。这个时候就有一名警察过来要检查他，然后他有反抗，所以就被打了。一天之后呢，这个纽约每日新闻援引马歇尔的律师称，他的家人打算对这名警官以及纽约市警察局提起诉讼，并要求500万美元的赔偿。就是这么一段视频经过网络这么一传播，舆论这么一发酵之后，于是就出现了周五的那一场游行示威活动。就在那一句美丽的风景线还言犹在耳，还没有随风飘远的此时此刻，在看到这样的场景的时候啊，我相信大家的内心都找到了一种初恋的感觉，小鹿乱撞。但是作为一个已经脱离了低级趣味的大好青年，你们以为我会说闹得好吗？你们以为我会说这就叫做现世报吗？你们以为我会像我们的美女发言人华春莹那样说，希望这样的美景在你们家越多越好吗？不，我不会的，我一句都不会说的。说实话，这件事情之所以能够引起我的兴趣，还真的不是因为我想要看笑话，或者只是单纯的为了吐槽才拿出来跟大家分享。真正美丽的风景啊，还在后面呢。我每天都会关注许多美国的社会新闻，所以像这种警察暴力执法呀，白人警察对黑人的暴力执法几乎天天都在发生。而且这年头人人都有手机，要留下一两段影像真的非常的容易。其实比今天发生的这件事情还要严重的多得多的事情每天都在发生。所以这次当我听说因为警察在地铁站打了人，所以引发了游行示威的时候，我起初是不相信的。我的第一反应是这算什么大事儿？即便警察biu biu biu 的时候都不一定会引发上街游行，好不好？何况这次只是用拳头，这不科学呀。但是当我看完游行示威的那段视频之后，听了他们的口号，还有他们手里举的各种牌子啊，我才明白，这件事情之所以会引发一系列的社会效应，完全不是因为警察是不是暴力，也完全不是因为这个被害人是不是黑人，而是因为这个事件发生的地点啊，是在纽约地铁站里。这个纽约地铁不吹不黑的来说，我对纽约地铁系统的评价只有四个字，那就是匪夷所思。脏乱差就不用说了，这个安全隐患也是非常非常的多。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有这么一条新闻，就在前段时间发生的事情，有一个脑袋被门夹过的年轻人搞了一个恶作剧，爆了3个高压锅，在通勤高峰期的时候摆了2个高压锅在地铁站里面的2个不同的地方，然后呢，另外最后一个锅呢摆在了大街上，也是人群非常密集的地方。这个对于中国人来说，我们可能体会不到其中到底有多么的惊悚，但是对于一个曾经发生过911的城市来说，这是要吓死人的。最后居然是一名乘客发现到了这个异常的举动，通知了2个巡警，这才开始紧急的疏散所有的乘客，爆炸物处理小组才开始行动。当人群得知地铁站里面可能有爆炸物的时候，所有人都疯狂的逃命。我记得好像还有几个人因为这种推搡，导致自己受伤的。那个场面就跟前一段时间在时代广场因为摩托车回火，人群四散奔逃时的场面一模一样。可能有一些小伙伴不太理解，为什么一口高压锅就能引起这样的骚乱。
因为这个东西它是可以被做成爆炸物的，而且之前纽约地铁就发生过这样的案件，而且当时确实造成了人员伤亡。我来纽约也快两年了，如果我跟您说在纽约生活您得随时做好逃命的准备，这确实有一点夸张。但是如果在人群聚集的场合您发现苗头不对啊，我强烈建议大家千万不要故作淡定，闭嘴逃命，就对了。真的不是我在这里啊特别矫情啊危言耸听，老观众们都知道我原来我自己停车的地方就发生过一起还有人因此而丧命，所以真的不能怪我神经太过紧张。所以在来美国这一段时间里面，凡是大型的节庆场合我从来都不去。您各位想象一下这个社会的氛围，一个人抱着两个疑似炸弹的东西进地铁站，居然没有人发现，还有比这更离谱的事情吗？我知道在国内的地铁站有很多人对于现在的这个安检非常的反感，我也能理解大家，但是我真的很羡慕你们，因为至少有人对你们的安全负责。纽约的中央车站，我相信即便是没有去过的朋友也在很多的电影以及美剧中看到过，整栋建筑非常的大而且非常的有味道。但是当我第一次步入那里的时候啊，感觉其实并不太好，因为我一进去之后对面就站着两个国民警卫队，手里端着压满子弹的自动步枪，从头到脚全副武装。那一瞬间啊，我参观这栋建筑物的那个心情瞬间就淡了几分。我跟同行的一个美国朋友说，虽然我知道他站在那里是为了保护我，但是他们站在那里就已经让我觉得非常的不安全了。然后那个朋友呢，回头看看我，邪魅捐狂的一笑，然后来了一句，欢迎你来到纽约。中央车站是一个地铁以及长途火车的中转站，所以在上下班高峰期的时候永远都是人山人海。纽约地铁站的站台啊，那都是非常非常的小，而且站台与铁轨之间没有任何的阻拦，并不像国内的地铁至少还有一道玻璃墙挡住你，人再多你至少不需要担心自己会被挤下站台。所以我在纽约等地铁的时候，我从来不敢站在靠近铁轨的地方，因为如果真的遇到恐怖袭击，他们根本不需要准备什么高压锅的，只需要等待火车进入站台的那一瞬间往前一推就够了。铁轨上到处都是垃圾，而且到处都是老鼠啊！你经常能看到老鼠在铁轨上跑来跑去，这些东西不光光是卫生的问题，更多的是一种安全的隐患。不过这种恶劣的环境下同样可以造就网红，比方说他Pizza Rat， 之前还有新闻报道过一个流浪汉，其实在纽约有很多了，他们晚上呢就在车厢里面睡觉，一只老鼠居然可以爬到他的脸上并且咬伤了他。其实我在看到这条新闻的时候我就难免会有一点感慨，为什么一场单纯的警察暴力执法的案件最后会导致这么多人走上街头，而且到最后大家喊的最多的口号只是在发泄情绪，只是要求免费的交通还有改善纽约地铁的这个基础设施。根据一个纽约公益组织提供的数据，内容链接我就放在视频的下方，如果您有兴趣可以自己去看一看。他们的数据显示每天晚上在纽约市至少有4000人露宿街头，有的睡在马路上，有的睡在地铁站里，您能想象的一切公共场合只要能够遮风避雨都会看到他们的身影，而且这个数字只是冰山一角而已。每121个纽约居民中就有一个人无家可归，60%的纽约居民表示他们没有足够的存款去支持他们哪怕3个月的日常开销。在这里说的日常开销不是说他要出去购物他要出去 party， 而是只是支付他的租金以及购买食物。而且有20%的纽约居民生活在绝对贫困线之下，这个贫困线的标准就是一个四口之家的年收入低于24300美金。如果按照人口比例来计算的话，纽约的绝对贫困人口的数量全线碾压中国所有一线城市。最重要的是这些数字每一年都在恶化，到目前为止没有任何好转的迹象。我之所以要说这些内容并不是为了要黑美国让我们自己找一点优越感，你要这么看我的节目的话那就太 low 了。我说这些内容的时候我希望大家能够想象一下，
我说的是这个地球上唯一的一个超级大国的绝对的一线城市纽约。如果把我刚才说的所有的内容换成非洲的一个国家，或者是东南亚某一个经济欠发达地区，是不是毫无违和感？为什么一个经济绝对发达的发达国家，整天满嘴人权、自由、平等的这么一个国家，自己本国的老百姓却活得越来越没有尊严？在过去十年间，美国的经济一直处于不错的状态，一直都在成长，那么赚来的这些钱都去哪儿了呢？大家回忆一下当年占领华尔街运动，那个时候他们打出来的其中一条标语就是1%的美国人占有了全美国38.9%的财富。而且这里值得一提的是，这里还没有算上福布斯前400强的财富。如果把福布斯400强也算进去，那么这1%的美国人所拥有的资产已经达到了这个国家40.8%的财富。我再跟大家分享一个我的小故事。就在前两天，我开车去新泽西，在一座高架桥上堵车，没办法，我就把车停在那儿，就四处乱看，结果一不小心我就被眼前出现的东西惊得差点连嘴都合不上。说实话，来纽约之后，我已经对纽约道路的脏乱差已经见怪不怪了，出现一点垃圾啊，一些尘土啊，这种都很正常。但是那一天我发现了很长的一片土堆带，上面长满了1尺多高的杂草。那个高架桥离地面至少有8-9米高，世界唯一的一个超级大国，一个非常重要的城市纽约，高架桥，路边积的土能长草。各位，这不是一个个例，这一路上啊，我都见了很多这样的场景。生活在中国的各位小伙伴们，哪怕是中国再落后的地区，您能看到高架桥上大片长草的奇景吗？我说的不是那么一两株草，而是一片。如果我不是提前知道这座高架桥原本是什么样子，我真以为那是纽约人民在做绿化。有很多媒体去采访纽约的流浪汉，问他们为什么不工作，得到的答案都是说他们找不到工作。但是在小弟看来，其实光是要打扫干净纽约这个大垃圾堆，我觉得至少都能解决数以10万计的就业问题。纽约的道路规划大体上来说，基本上都是在罗斯福新政的时期就已经搞定了的。即便是这么多年过去之后，这些建设的规划水准绝对也属于上流水平。即便用今天人的眼光来看，也不得不赞叹当时道路设计以及施工的水准。但非常可悲的是，这些公共设施的保养水平，连中国的二线城市都会鄙视他们。在我来纽约之前，我曾经听过张薇薇教授的一段演讲，他里面就说了一些关于纽约的趣闻。他里面就说纽约的一些基础设施看起来就像是第3世界国家的水准。说实话，当时我还不怎么相信，我觉得可能张教授为了节目效果说的可能有那么一点点过了。但是当我自己亲身来到这个地方之后啊，我才意识到张薇薇教授是一个多么厚道的人啊。那么可能有小伙伴就要问了，为什么政府不搞基建呢？为什么不改善人民的生活质量呢？首先啊，是政府没有钱，其次就是这些政客从来没有把改善人民生活质量这件最根本的事情摆在一个非常重要的位置。他们永远都是在拆东墙补西墙，就像在打补丁一样。尤其是纽约市，纽约能喷的地方实在是太多了，以后有机会的话我会慢慢做视频跟大家分享。尤其是在川普上台之后，一系列的减税措施，那些企业确实得到了很多的好处，但是导致的直接结果就是不光是纽约政府没钱，现在是整个美国政府现在都没有钱了。自从川普将公司的税率从35%降低到了21%之后，美国的确出现了许多小的新的公司。但问题就在于，当一个社会中的中产阶级逐年缩水，中产阶级的钱越来越少的时候，这些小的公司又能活下来几家呢？而且即便是那些大的公司，他们也并没有兑现自己的承诺，持续的扩大招聘，创造更多的就业。他们反而是用回购股票的方式，将节省下来的巨额税款又反馈回给他们的投资者。
社会就业率跟他们有什么关系啊？他们怎么会真的放在心上去替这个社会当中的劳苦大众去做思考呢？川普曾经说过要把制造业带回到美国。有一次呢，我就跟一个 Uber 司机聊天啊，这哥们是一个黑人，这段对话大概是在一年之前发生的。我们当时聊到这个话题的时候，我就很直接地给出了我的答案，我说根本不可能做到。哎，他一下子就来了兴趣，就说这个现在有很多年轻人都无所事事，他觉得如果把工厂搬回到美国，那么他们的生活就会像他们的父亲的那一辈人一样。他的父亲曾经是一个煤矿工人，虽然工作很辛苦，生活也很简单，但是那个时候家庭非常的幸福，他非常想念那个时候的生活。然后我就问他，这个你住在哪个区啊？他说他住在 Bronx， 一个黑人的聚居区。而且他说那里有很多年轻人一天到晚无所事事，整天打点零工，有很多人高中就辍学回家。然后我就问了他一个问题，那就是你能从今天这些无所事事的年轻人身上看到你父亲那一辈人的影子吗？然后那哥们想了想，然后自己就一笑，然后就说了一句 Yeah, you're right。一个连大街都打扫不干净的政府，你指望他能组织起来足够多合格的工人去重新恢复美国曾经的制造业的辉煌，怎么可能呢？我也真心的希望美国的老百姓的日子能够越来越好，但是看了美国这帮政客的尿性，我觉得这个希望着实的不大。如果你还是一个负责任的政治人物，哎，真的不要全世界每天唯恐天下不乱，到处去找美丽的风景线，好好帮自己的老百姓解决一下自己的日常生活，看一看自己的国家、自己的城市都变成一个什么鬼样子了，还一天到处煽风点火，真不知道这些人脑子里面在想什么。好了，以上就是今天的内容，咱们下期再见，拜拜。